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8月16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1篇，列王记上卷第3章16到28节，使徒行传第6章第1到第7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智慧。所罗门王被称为在当代最有智慧的君王，在圣经里面被誉为最有智慧的判断，其实就是今天的经文所记载的这一件事情。当然，如果我们要用现代的眼光回去看今天的圣经所记载的这个判断或是故事，我们会觉得那又没什么。的的确确，用这个不同时代的背景去思考会不一样，但是我们不能不记得的是当时代的背景。圣经所要表达，其实它的真正含义是什么？圣经所谈到的智慧，并不是人的智慧、常识，或是其他的能力。在所罗门王的身上，我们看到他在回应上帝给他问话的时候，他这样说道。然后说，在即便夜间梦里面呢，耶和华上帝向所罗门王来显现，对他说：“你愿我赐你什么，可以求。”所罗门说：“你仆人我父亲大卫，他用诚实、公义、正直的心行在你的面前，你就向他大施恩典，又为他存留大恩，赐一个儿子坐在他的位置上。如今一样，耶和华我的神啊，求你使仆人接续我父亲大卫作王。但我是幼童，我不知道应当怎样出入。仆人住在你所拣选的民中，这民多得不可胜数，所以求你赐我智慧，可以判断你的民，能辨别是非。不然谁能判断这众多的民呢？这是列王记上卷第3章的经文。所罗门王他求智慧，就是属天的智慧，是上帝的智慧。他希望能够用上帝的智慧来治理百姓，来判断人民。在列王记上的经文里面的记载的故事，所罗门王的智慧是用在上帝给他智慧，来看到谁是真正的那一位重视生命的妈妈。我们要了解，在没有 DNA 的时代，唯一能够判辨这个维系母子关系的，其实就是那个生命之情。就如同耶稣基督也用牧羊人跟羊群的关系提到了主人跟雇工的不同。雇工们因为没有他是受聘来看顾羊群的，对于羊群他们并没有所谓的从属或是归属的关系，因此他们不太在乎生命。如同那一位在所罗门王面前欺骗的妇女一样，虽然他口里说着这个活着的婴儿是他的，可是当他真正面对婴孩的生命的时候，他却没有那种生命连结的任何关系、任何情感，也因此露出了破绽。真正有智慧的人是看重生命的，看见孩子的生命价值才是真智慧。其实这样的判断，除了我们说有智慧者，除了是所罗门王以外，牧师认为还有那一位婴孩，真正的婴孩的母亲，他宁可放弃婴孩的养儿权，而保全婴孩的生命。初代教会在发展的当中，曾经因为小事情，就生活费的分配出了一些问题，我们所谓的不公平，可能疏忽了希腊化的这个妇女，因此那些说希腊话的这个犹太人，他们不满，发生了争执，因此使徒们召开了全体门徒的会议，
除了宣布他们将要专心的传讲上帝的信息之外，也选出了门徒当中有名望，更重要是有圣灵的同在，又有上帝智慧同在的7名同工来管理教会的行政事务。这些被选出的同工，分别我们在从使徒行传的经文里面看到，就是推选了司提反，他是一位信心坚定、被圣灵充满的人；又选出了腓利、伯罗哥罗、尼加拿、提门、巴求拿和改宗加入这个犹太教的安提阿人尼格拉。大家听他们站在使徒的面前，使徒为他们祷告后，就给他们按手礼。上帝的信息继续传开，因为门徒他们专心的传讲，在耶路撒冷的门徒数目增加很多，许多祭司也接受了这个信仰。当我们有专心的传讲上帝话语的门徒，或是现在说是牧者，有智慧管理上帝教会的同工，在那个时候选出的7位执事，现在我们说是行政的长老，使教会能够和谐，使教会的人员能够增加，就如同使徒行传第2章43节到47节，初代教会的发展当中我们所看到的。上帝天天将人数增加给了教会，原因是因为他们同心合意的擘饼敬拜，他们做了美好的见证。在今天，我们无论是在教会，是在公司，或是事业的管理，甚至是个人的家庭、个人的生活，在这些的管理上面，我们都需要有上帝的智慧与圣灵的同在，帮助我们看到什么是最重要的，首要的事情是什么。不要只注重所谓的外表，或是数字，或是更多不重要的事情，而变成了在教会的发展里面那种本末倒置，失去了教会的功效。我们再把我们的世界看回来，现代我们面对世界的疫情再度的失控，不但有 Delta，还有最近台湾也有哥伦比亚的这个变异种的病毒。除了注射疫苗之外，还有什么是最实际的呢？其实就是我们自己本身要重视自我的保护。但是可惜的是，我们看到一些所谓的，特别是在美国，有一些州的领导人，他们不用智慧来管理。有一些医护人员也不愿意用智慧来追求这个疫情的控制。他们说 "My body, my right"， 其实这真是令人担心。我们真的需要好好的在祷告中代祷。我们看到佛里达州说学校不能有口罩令，所以就放任大家自由吧。在德州说学校不能有口罩令也不必要，而且不用通知说谁有被感染，那么学校可能就变成疫情扩散的一个中心点。我们真的是需要为了这个世界，为了这一些领导人，为了防疫每一个人来代祷。我们必须要为这个每一个在防疫当中的人来祷告，求主来帮助。